鸡蛋不要总是用老方法水煮，其实我们只需要一张家庭的用纸，5分钟就可以煮一锅，不破皮不粘锅，老嫩适中，非常的好吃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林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平时的时候煮鸡蛋，很多朋友们都是放水在锅里面煮，其实这样煮的鸡蛋剥皮不好剥，并且总是煮老，口感变得比较差。我们煮鸡蛋是有妙招的，接下来就给大家分享详细的制作方法。首先我们根据家里的人口数量，我们来准备鸡蛋。我准备了8颗鸡蛋，再把鸡蛋放入我们的水中，水里面需要放一点盐。鸡蛋表面会有一些粪便、细菌、大肠杆菌等等，我们在煮制之前需要把鸡蛋好好的清洗干净。加入了食盐，盐能够简单的杀菌消毒，去除脏东西。鸡蛋表皮比较脏，使劲的搓一搓，有摩擦的感觉，可以把鸡蛋摩擦得比较干净，这样洗过后的鸡蛋吃着更放心的。接下来准备几张纸巾，就是平常的卫生纸，厨房纸巾也可以。把纸巾铺在电饭锅的底部，大概2-3张即可。接下来我们在锅里面加入水，水不需要多，只需要把我们纸巾均匀的浸透就可以。再把我们刚刚清洗好的鸡蛋一个一个的放到电饭锅里面，要小心轻放轻拿，避免破裂。平常煮鸡蛋，很多朋友们都是把鸡蛋洗干净放到锅里面煮，加入水煮，但这样煮鸡蛋需要看着火候，如果不注意的话，鸡蛋容易破壳、煮老，口感非常的差。我们煮鸡蛋不需要放到锅里面，可以试试电饭锅煮法，方法也是比较简单的。接着再把电饭锅盖上盖子，通上电源，我们按煮饭键直接焖煮即可。很多朋友们担心会把电饭锅损坏，其实不会的，那是因为电饭锅是智能的，当电饭锅里面的温度达到了一定的程度，它就会自动的跳闸。因为里面是有少量的水，所以煮的时候更快一些，和平时水煮蛋时间差不多的。我们需要等到电饭锅的蒸汽开始冒上来，再煮1分钟即可。我们用这个方法煮鸡蛋，花的时间比较少，而且放的水也比较少。我们把鸡蛋放进去之后也比较省事，不用看着锅，让它自己的焖煮即可。时间到，已经焖煮好了。如果想要继续煮鸡蛋，这个纸巾还是可以用的。这个时候再看一下鸡蛋也没有裂壳，我们需要把鸡蛋迅速的放到冷水里面过一遍凉，这样鸡蛋的内膜蛋白比较冷却，热胀冷缩的原理就会有缝隙，鸡蛋剥的时候比较容易剥的。急速降温的鸡蛋口感紧实，不会那么的软，有弹性，吃来口感比较香。这里我们总结一下今天的煮鸡蛋的方法，利用我们家里的电饭锅煮鸡蛋，需要放上纸巾，加入水浸泡纸巾，然后把鸡蛋洗干净放到锅里面，这样煮好的鸡蛋几分钟就煮好，鸡蛋完整，不易破皮，口感更嫩更香的。平时家里面买鸡蛋都会多买一些，很多鸡蛋呢都是不新鲜的，放的时间比较长。看似简单的买鸡蛋，也有生活的小技巧。买鸡蛋，很多朋友们喜欢买大个的，其实呢，大的鸡蛋不一定是新鲜的鸡蛋。今天小林给大家再说一说，
我们该如何挑选新鲜的好的鸡蛋？为什么鸡蛋有大的有小的？我家奶奶后院开荒了一片地，除了种一些蔬菜之外，还养了20多只的鸡。当然了，天天下蛋的母鸡不是很多，大约是5只左右。我奶奶家的鸡是比较能下蛋的，一天下1个。这个鸡呢，个头也比较大，鸡的颜色形形色色，有大的有小的。那么鸡蛋生出来了之后，也是有大的有小的鸡蛋。所以说，鸡蛋无论是大的小的都是好的，都是营养的，不必去在乎鸡蛋是大的还是小的。还有的朋友们会说，白壳鸡蛋会好吃，红壳鸡蛋不好吃。白壳鸡蛋是土鸡蛋，其实呢，白壳鸡蛋、红壳鸡蛋都是有营养的，都是好吃的。不过除了母鸡的品种外，母鸡的个头身材也会影响到下蛋的大小。所以说呢，鸡蛋有大有小很正常。那么除了鸡的品种之外，母鸡的个头身材、年龄对鸡蛋也有影响的。我们喂的母鸡大约都是1到2年的，下蛋都比较小。如果是母鸡时间长，下蛋比较多，我们可以看一下鸡蛋有没有裂纹。如果是鸡蛋买的时候有裂纹，那么这些鸡蛋在运输的过程中会有一些磕碰，会导致有裂纹的。这个有裂纹的鸡蛋，如果是刚出现的裂纹，买回来直接吃还可以。那么想放的时间长的话，这种鸡蛋不能买，因为放置的过程中，细菌会通过裂纹进到我们的鸡蛋中，不易存放的。那么时间久了，鸡蛋的营养就会流失，而且容易变质。检查我们的蛋壳，挑选鸡蛋要选择完整的，而且鸡蛋没有受过污染。我们可以通过轻轻的转动鸡蛋，仔细的观察蛋壳检查。如果表皮比较粗糙，这样的鸡蛋又光滑，可能经过加工的处理鸡蛋，难保新鲜度。在我们家买鸡蛋都喜欢用手晃一晃，就是鸡蛋液。如果是鸡蛋液能听到散晃，说明这个鸡蛋已经是变质。这种鸡蛋放的时间太长了，保存不当导致的，尤其是夏天的闷热，鸡蛋更爱坏。所以我们为了避免买到这样的鸡蛋，挑选的时候可以把鸡蛋摇晃一下，如果有声响，说明蛋液不新鲜，一般都是因为保存不当，存放的时间比较长，导致了鸡蛋中的二氧化碳从蛋壳里面渗出去，蛋黄和蛋白会慢慢的收缩，所以会造成气质变化。鸡蛋液的流动空间比较大，摇晃起来听响很明显，所以我们挑选鸡蛋也是有技巧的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以上就是给大家分享的煮鸡蛋的小技巧，还有就是挑选鸡蛋的小技巧，你们都学会了吗？喜欢的话可以收藏起来试一试哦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可以给我点个免费的小心心吧，点个赞，谢谢您的支持，我们明天再见。